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英国时间八号辞世，享耆寿96岁。查尔斯王储继位为英国国王，正式头衔是查尔斯三世，卡米拉为王后，威廉王子成为新王储。查尔斯以国王身份发表了声明，表示这一天是最悲伤的时刻。王室随即启动了伦敦桥计划，按部就班地筹备女王的丧礼。尽管女王年事已高，最近行动不便，在苏格兰静养，但不少英国的民众听到女王过世的消息，仍然感到相当的震惊跟难过。The Queen has died, very sadly. She died peacefully at Balmoral this afternoon. CNN 新闻团队在白金汉宫前连线，主播艾曼普瞪大双眼，难以置信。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伦敦时间八号下午安详辞世，享耆寿96岁。王室随即启动伦敦桥计划，按部就班筹备女王丧礼以及继位等事宜。教堂的钟声响起，在位70年的伊丽莎白二世谢幕，查尔斯王储继位为英国国王，正式头衔是查尔斯三世，卡米拉成为王后，威廉王子成为新王储。查尔斯以国王身份发表声明，表示这一天是最悲伤的时刻。We mourn profoundly the passing of a cherished sovereign and a much loved mother.查尔斯国王和王后八号晚间停留在苏格兰的巴尔莫勒尔堡，隔天返回伦敦。白金汉宫和温莎堡降半旗哀悼。八号稍早，女王医疗团队表示，女王正接受医疗监督。女王的直系血亲纷纷被通知赶往女王下榻的巴尔莫勒尔堡。白金汉宫和温莎堡外不断有民众聚集。We've all known this one queen. She's a person we've always looked up to.八号傍晚，白金汉宫上空突然出现彩虹，而且还是双彩虹，时间点正巧就在王室宣布女王的死讯前。She was the very spirit of Great Britain, and that spirit will endure.刚接任保守党党魁的特拉斯6号才接受伊丽莎白二世任命，正式成为首相，这也是女王最后的官事活动。两人的合照成为女王生前最后公开的照片，清楚看到女王手背有大片淤青，外媒猜测是打点滴留下的痕迹。Is your Majesty willing to take the oath?伊丽莎白二世1952年登基，1953年加冕，和夫婿菲利普亲王结婚73年。去年4月，菲利普亲王以99岁高龄辞世，相隔不到1年半，女王安详离世，将与夫婿长眠。刘庸伟编译。回顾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在位长达70年期间，历经了历经了二次大战以及新旧世纪的时代更迭，女王都坚毅地带领王室赋予全新的意义，深受英国民众的肯定。而对于王室成员曾经惹出的风风雨雨，包括了查尔斯王储的婚姻风波，以及孙子哈利王子脱离王室，女王也一再以温馨的谈话回应民间的嘲讽，成为大多数英国人心灵安定的寄托。1953年，27岁的伊丽莎白二世登基成为英国女王，而当时的加冕仪式，女王要求首度公开转播，宣告伊丽莎白女王的开放时代来临。她也早就宣誓要奉献一生给英国。I declare before you all that my whole life, whether it be long or short, shall be devoted to your service and to the service of our great imperial family.To which we all belong. 女王登基前1947年跟希腊王室的远房表哥菲利普亲王结婚，两人携手一起跨越了新旧世纪。50年来，女王也一直身负外交重任，经常出国访问，把大英国协家族再团结起来。Winston and Lady Churchill came to receive Her Majesty. 女王登基70年期间，任命了15位英国首相，也见过美国历任15位总统。She remembers that so well. She remembers.You know, the American troops, D-Day, all that. To her, it's a very important part of her growing up. 英国女王无政治实权，伊丽莎白二世谨守分际，
从不对时事或政治发表意见。私领域，女王跟家人相处就像邻居阿嬷，经常展现幽默笑容。但王室也非无风无浪，四名子女有三人婚姻破裂。1997年，戴安娜王妃车祸身亡，女王起初的冷处理引发不满，后来女王向戴安娜致敬，才平息民怨。The Queen bowing her head to Princess Diana's coffin, marking a sad period for the royal family, Britain, and its relationship.With the monarchy. 进入21世纪，英国王室走出逆境。长孙威廉王子2011年完婚，隔年庆祝女王登基60周年。民调显示，英国王室声望重登高峰。随后，曾孙跟曾孙女相继出生，哈利王子也完婚生子。To embrace an actress with African American ancestry.In time, welcoming baby Archie. 虽然哈利王子一家后来脱离王室赴美定居，惹出许多风波，女王仍心系儿孙。夫婿菲利普亲王2021年4月以高龄99岁辞世，让女王伤痛不已，健康大受影响。当时女王告别最挚爱的夫婿，场面令人不舍。如今女王也不幸离世，与夫婿天上重逢，也算是伊丽莎白女王多彩丰富的人生画下完美的句点。杨正平编译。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0过世，长子查尔斯王储自动继位为英王查尔斯3世。现年73岁的查尔斯是世界上等待继位时间最久的王储，足足等了70年。不过外界对他的认识大多围绕在他跟戴安娜王妃以及第二任妻子卡米拉的感情纠葛。不过女王也已经在登基70周年时发布声明，认同卡米拉以王后身份陪伴在查尔斯身旁。如今查尔斯虽然如愿继位，但女王数十年来的建树以及广受爱戴的程度，对于查尔斯而言恐怕都是考验。Prince Charles immediately becomes King Charles. The King and the Queen Consort.Will remain at Balmoral. Her son, now King Charles III. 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0过世，长子查尔斯王储自动继位为英国国王，以及澳洲、加拿大和纽西兰等其他14个国家的元首。这位新君主的正式头衔为查尔斯3世。他预计在24小时内参加枢密院特别会议，成为继位后第一个官方行程。Has certainly been preparing for this role his entire life. Yes.Probably a very frustrating long time for him, sort of being in a bitter sort of limbo. 73岁的查尔斯是世界上等待继位时间最久的王储，前后足足有70年，也是英国史上即位年纪最长的君主。查尔斯最广为人知的，大概是他和原配戴安娜王妃以及第二任妻子卡米拉错综复杂的感情纠葛。The engagement ring is a magnificent sapphire surrounded by diamonds.1981年2月，32岁的查尔斯王储和小自己13岁的戴安娜订婚，同年7月完婚，之后陆续生下威廉和哈利两位王子。虽然有童话般的婚礼，却没有王子公主般的幸福结局，因为两人之间还夹着查尔斯的前女友卡米拉。戴安娜王妃因此罹患暴食症，1996年离婚，隔年和男友在巴黎遭狗仔追逐，死于车祸当中，结束了36年耀眼却悲惨的一生。一时间，卡米拉也成了众矢之的。2005年，卡米拉和查尔斯公证结婚。今年女王出席公开活动时，和卡米拉互动热络。女王也在今年6月登基70周年声明中表示，希望当查尔斯成为国王时，卡米拉能被称为王后，可以说是扶正了卡米拉。代位多年的威尔斯亲王，如今终于要成为英王查尔斯3世，是否能和女王一样广受爱戴，还有待观察。署林文编译。英国女王辞世，全球各界纷纷致上了哀悼。美国总统拜登第一时间下令全国联邦机关亮半旗，并且前往英国大使馆签署吊唁册。而澳洲、加拿大等等大英国协成员也都将半旗表示哀悼。巴黎埃菲尔铁塔则在午夜熄灯向女王致意。英国民众更是涌向了白金汉宫献花致哀，高唱英国国歌《天佑女王》。A few moments ago.Buckingham Palace announced the death of Her Majesty Queen Elizabeth II. 报道女王讣文，英国 BBC 主播换上黑色西装，片头画面也改以黑色呈现。消息传到美国，白宫发言人从记者口中得知女王过世的消息，一时错愕。Queen has died. Okay. All right. Well,
美国总统拜登听闻2号第一时间下令白宫以及全国联邦机关大楼将办齐，并前往英国驻华府大使馆签署调验册。I had the opportunity to meet her before she passed, and she was an incredibly gracious and decent woman. And the thoughts and prayers of the American people are with the people of the United Kingdom and the Commonwealth in their grief. 除了美国以外，加拿大、澳洲以及纽西兰等大英国协成员同样降下半旗，总理们也纷纷发布声明缅怀女王。She was one of my favorite people in the world, and I will miss her so. Her life of faithful service will be remembered for centuries to come.It is with great sadness that New Zealand wakes to the news of the passing of Her Majesty Queen Elizabeth II. 女王驾崩，涌向白金汉宫献花致哀的民众高唱英国国歌《天佑女王》。女王辞世震惊全球，联合国安理会默哀一分钟，法国除了总统府将办齐一天，埃菲尔铁塔也在午夜熄灯，各界哀悼持续涌现。可见女王生前的影响力无远弗届。陈伟仁编译。